要拍这个照片呢，其实开始想法很简单，就是因为我要拍毕业照嘛，然后就想拍一个特别一点的毕业照。像骷髅呢，它就是因为我们第一个生平就会接触很多这样的像解剖啊，医学上它是一种科学的视角来审视这个东西，但是宗教里它是一种非常神秘的，非常会有一点恐怖的感觉的东西。你感觉这个东西如果和我们这个这个花花代表生命的花花放在一起，我觉得它们两个会可能会碰撞出一点不一样的东西。在北京这个时间买的是假花，因为在北京这个时间已经没有芍药了。头盔是假的。对，因为真的头盔是我们的大体老师不能随随便便拿来这样这样拍毕业照的，然后现在的大体老师也非常珍贵，所以我们只能在上头盔的时候才会出现。这些就是石膏和瓷器过来画画呀，这些东西。其实选头盔的原因，它会很大的一块，好像质感啊这些。一整个骷髅要便宜，对，但是而且它结构特别复杂，就当我们靠解剖的时候，特别想每天抱着一个这个视角，就可以记住它的每一个结构。就拿着它在校园里走的时候，会有大人和孩子就会非常好奇的对你行注目礼，特别是孩子，就是一旦你把它放在，比如说放在桌上，或者是放在地上，然后再这样静止不动的时候，小朋友就会围过来上来戳，然后问阿姨这是什么呀？就是他真的指着这上面的每一个鼻孔问我这个是什么孔，但是最可怕最丧心病狂是蝎孔真的都有名字。我依依不舍地走了，说阿姨能不能告诉我这个哪里有吗？我说你以后来上北医，你就可以在解剖课上学到。就挖出来之后，我发现就是不同专业的人形成了很鲜明的两极分化。包括就有几种人，第一种就是我的同学，包括学长学姐，同学们，大家都说哇超级酷，然后说暗黑系列照，还有说我也想拍这样的毕业照，就都超级想拍。但是同时呢，就是比如说我有一些学其他专业的朋友，包括长辈，他们就会说看起来有些紧张，对，有些害怕。但是我们其实本意不是想拍云烟线的东西，就是想从一种医学上的视角，一种更温柔和更好奇的姿态来探究死亡这个东西究竟是什么样的。零视频 APP 等你下载。